妈妈拍拍，宝贝乖乖，赶快睡觉。哎呦哎呦，宝贝乖乖，妈妈拍拍，不怕不怕，是爸爸打呼噜声啊，乖乖。嘿，宝贝乖乖，快快睡觉。哎呦呦，宝贝乖乖，不怕不怕，是爸爸打呼噜声，乖乖睡觉啊，不怕不怕。这个猪爸爸净打呼噜，孩子刚好睡着，就给呼噜声吵醒了。停，捂住你的嘴！哎呦哎呦，我的天啊，谁捂我嘴？你这打呼噜声也太大了，赶快上沙发上睡下。好好好，我上沙发。小朋友们再见，我要回家喽。哇，这是接谁的呀？这车太漂亮了。小爱，我来接你来啦，快上车。小朋友们再见，我要回家喽。这又是来接谁的呀？这车也太酷了。小奥特曼上车，该回家了。小朋友们再见。乔治，你爸爸开什么车来接你呀？我爸爸走着来接我呀。你看人小爱和小奥特曼的车多漂亮啊，你爸怎么还走着来接你呢？大头，请你不要攀比好吗？不要贪慕虚荣。他们开着多好看的车，对于我乔治来讲，我都不羡慕。乔治，爸爸来接你啦！爸爸，来，爸爸背你。好的，爸爸陪你上游乐场玩，走喽。乔治说的对，不要贪慕虚荣，陪伴才是最好。孩子们准备好了吗？爸爸今天领你们去野餐。猪爸爸准备完了，关上门。猪妈妈上车，佩奇上车喽，乔治也上车吧。孩子们坐好，我们要出发啦！滴滴滴！孩子们到目的地了，我们下车吧。猪爸爸带着猪妈妈还有佩奇、乔治来到了沙滩上。这个是猪妈妈的遮阳伞，就把它打在这里吧。猪妈妈可以躺在这里面休息。这个是猪爸爸的烤箱架，猪爸爸准备烤肉和玉米，就放在这里吧。好了，猪爸爸就在这里看着吧。乔治和佩奇做起了沙滩城堡，让我们打开看看吧。哇，一个小城堡。妈妈，我回来啦！妈妈给我买了这么多好吃的甜甜圈呀，我要吃甜甜圈。这甜甜圈的味道怎么怪怪的？不管了，反正我的肚子饿了，我要吃东西。乔治，你在干嘛呢？姐姐，你没看见我在吃甜甜圈吗？乔治，这不是甜甜圈，这是游泳圈。妈妈，不好了，你快来！哎呦，乔治，别吃了。妈妈，我肚子疼，赶快去医院吧。妈妈，我想拉粑粑。妈妈，我看我不用去医院了。你看，乔治把游泳圈。乔治，小鬼把姐姐的糖抢去了。姐姐，你别着急，我先吃一个小猪包。喵，我变大了，赶快把糖还给我姐姐。好，你等着，我也变大了，不给，我再吃一个小猪包。喵，我又变大了。乔治，你这次没变大，变老了。啊，我怎么变老还长胡子了？不行，我再吃一个小猪包。喵，我变大喽，赶快把糖还给我姐姐。哎呦，真是变大了，赶快跑。乔治，谢谢你，我的糖拿小丽。乔治，让你尝尝我小丽的厉害。汪！小丽，也让你尝尝我乔治的厉害。哎呦天呀，你今天吃啥了这么臭？我今天吃大包子了，是不是一股萝卜味儿？哎呀，真是臭死了，不和你玩了，哼！哎，小丽，回来呀，我不放屁了，咱俩一起玩。看我的鼻子呀！乔治在这看什么呢？排着队。他们要看什么呀？我也在这排个队。他们排队看东西吗？哈哈，我也排队。
哦，有好东西看啊，排队喽！哎，你们排队看东西吗？哈哈，我也排在这儿。哎，这几个孩子排在这儿干嘛呢？一定有好东西看。哎，我也排在这儿。啊，你放开我！哎呦，终于下来了。哎呦，我的鼻子哟！啊，太吓人了，不看了。啊，这是什么呀？好恐怖啊！还是走吧。啊，没什么好看的。怎么都走了呢？哈哈，终于轮到我了。哎呦，我的鼻子，你快放开！老板，这个棒棒糖多少钱？今天是6一儿童节，这个棒棒糖不要钱。喂，太好了，谢谢老板，回家吃棒棒糖喽。老板，今天是6一儿童节，这个冰淇淋多少钱？佩奇，6一儿童节快乐哦！这个冰淇淋不要钱。啊，太好啦，谢谢老板，回家吃冰淇淋喽。哇，老板有这么多好吃的，请问这根雪糕多少钱？熊二，今天是6一儿童节，这个雪糕不要钱。哇，6一儿童节礼物吗？谢谢老板，回家跟熊大一起分享。我今天有点不舒服，头晕呀。哎，先扫扫地吧，这屋里也太乱了。妈妈，不舒服你坐在那儿，我来收拾。好，妈妈坐一会儿。佩奇呀，把地扫干净就可以了啊。我知道了，妈妈。扫一扫。哇，把这些纸放在撮子里。好了，扫干净了，我把地再擦一下。佩奇呀，不用擦地。没事的，妈妈，我会擦。头一头拖布，然后拧一下，擦擦地。好了，把桶拿出去。妈妈，你看我收拾的干净吗？好孩子。妈妈，你还难受吗？妈妈好。爸爸妈妈都喜欢姐姐，不就是她每次比我考试都考得好吗？不喜欢我乔治，哼，我真是太伤心了。今天我想藏起来，可是我也没地方藏呀，我就买了一个足球。哎，拼得差不多了，我先躲进去，然后再扣上盖子。嘿，可千万不要坏哟！哎呀，可是这一个怎么要扣上呢？小朋友们，你们快给我助力加油，让我把这个球给扣上。嘿嘿嘿嘿，还差一点就扣上了，小朋友们快给我助力加油！嘿，谢谢小朋友们给我助力，看我已经扣上了。放学回家了，哎，家里面怎么会有一个球呢？我要踢球喽！哎，好好玩哟！哎呀，别踢了，晕死我了！啊，怎么里面有人呀？好害怕呀，赶快跑！